曾被戏称宇宙中心的冉家坝，这下真的火了。在肉眼可见的200-300米距离内，你看我能数出的独立咖啡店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还有更多的装修围挡，预示着更多新店在路上。咖啡浓度有点超标，尤其大家的生意都很好。朋友大家都在说冉家坝最近很火，然后就过来了。我就隔2天就会来。为啥商家和食客都不约而同扎堆冉家坝？我们街踩了一圈，发现这里的圈粉密码首要是有趣。小店们从店名开始就脑洞大开，开在派出所附近，干脆就叫锁边边；文艺咖啡店叫一根鱼，隔壁蛋糕店顺势玩梗起名 OK 呀，俏皮感直接拉满。还有不少宝藏小店，招牌低调到不仔细逛根本发现不了。这种随意松弛，甚至还带点潦草的个性，精准戳中年轻人的心巴。这一款弥敦道没有黄昏其实是香港的一个地名。5月1号过期的凤梨罐头的话，是引用的那个重庆森林里面的名字。每一个季度的主题也会不一样，会有一些顾客觉得这个名字很有意思，然后点它。在这里，我们听到的另一个高频词是多元。作为两江新区的成熟片区，冉家坝片区本身就有稳定且多元的客流基本盘。如今潮到出圈的网红咖啡店，接地气的5金杂货铺，开了10几年的小面馆，自带流量的网红面包店，扎堆凑到一块儿，让新潮文艺和市井烟火混搭出特别的磁场，吸引着一波又一波人前来打卡，也吸引了更多主理人的加入。它有很多修锁的，有卖菜的，然后有卖面的，然后甚至有卖水果的，它其实都跟我们共存。上班族、医生、学校的老师、送娃的妈妈们，还有小区里的大爷也会来。多元化，然后简单一点，更接地气一点。然后这边其实你选择的口味很多。在一根鱼咖啡馆，我们发现一张由熟客构思的冉家坝美食地图。老板说，越来越多的美食与好店，一张图早已装不下。周围店多了，来的人就多了呀，来这边逛的人就多了呀，是吧？然后所有的店人都多。带着皇冠的是我们过去。那必须把自己画上皇冠。这张不断生长的地图和那个小小的皇冠，或许就是最直观的答案。一个个有趣的灵魂，一种种多元的生活，在这里相遇聚集，最终点亮了整片街区。